是你和夏倩害死我爸爸！妈妈，别怕我。妈妈来了。来来，快走！哎，柠檬小姐，一起吧。不用了，我今天有个礼物要送给你们。有件事情，一直压在我心里很多年。高考结束那年。 我下前去放孔明灯，孔明灯着了火，间接造成了柠檬和他父亲的车祸。这件事情我没跟任何人说，包括夏倩。我一直以为。 时间会冲淡一切惭愧和不安，可他却一直像悬在我头上的一把利刃。我不知道他什么时候就会掉下来。是你和夏倩害死我爸爸。妈妈，别碰我！ 你现在还想护着他是吧？我戳破了你多年的秘密，我伤害了到你爱的人是吧？何哲君，你说话呀，你说啊！他对你那么重要，那我算什么啊？我和你的婚姻算什么？你们只是为了弥补我是吗？妈妈，够了。 任何事情都不能听一面之词，这个事儿我一定会查清楚。你还有什么可说的？我爸爸是我叫你们造成的，为什么？你放开我！为什么？你把他遗弃也瞒我吧。 这个孔明灯确实是我放的，那你们之前为什么不说呢？为什么隐瞒我们了这么多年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你们还有没有点良心？你们都在我面前在演戏呢，是吗？